8月1日建军节，吴京、黄晓明、贾乃亮、张译、张一山、杜江、李现一众男星晒出自己在影视作品中穿着各色军装的造型，发文庆八一建军节，祝中国人民解放军生日快乐，祝所有军人们节日快乐，并感恩军人们的守护，对他们为保家卫国默默付出致以崇高的敬意。对此网友纷纷评论，向最可爱的中国军人致敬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